铁们，看咱们纵深阳50的微耕机啊，非常的轻便，全新升级，干式离合升级为油式离合，齿轮呢全部都是泡在油里边工作的啊，动力更强，稳定性更好。看咱们机器荒地开沟的效果，轻轻一拉就着了啊。 加油门就走，老人、女士都可以轻松使用。油式离合更耐用，稳定性更好，开沟深度20-30公分，深浅可调，效果非常好。